它是以一己之力独占5国，它是中东战争的开端，它使中东地区从此成为了一颗不定时的炸弹，它就是第一次中东战争。做视频不易，求观众老爷们点个赞，小编跪谢。伫立于今天，俯仰历史，我们总能发现中东地区总是像火药桶一般，多如牛毛般的冲突更是数不胜数。但实际上，世人面对巴以争端，基本上是被感情所主导，认为是以大欺小，反帝反霸，这就是中东之地动乱的根源，这也是我们最认同的想法。但抛去这一点，在中东战争中，你是否会发现其他不为人知的秘密？中东地区是欧洲人以欧洲为中心所提出的一个地理概念，它包括埃及、叙利亚、伊拉克、巴勒斯坦和以色列等18个国家和地区。它位于亚非欧3大洲交界地带，战略地位十分重要，石油资源储备也是非常丰富。巴勒斯坦位于中东的中心地带，西临地中海，南临西奈半岛，不仅是亚非欧3大洲的要地，还是连接东西部阿拉伯国家的纽带。独特的地理位置也就导致了巴勒斯坦一直是强邻和大国争夺的主要目标，冲突和战争更是常事。中东地区的争端本质就是阿拉伯人和犹太人，双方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很久以前，在几千年中，中东地区的犹太人经历了3次大的流亡，犹太人几乎全部离开了巴勒斯坦，从而结束了犹太民族主体在巴勒斯坦生存的历史。时间来到19世纪末，犹太复国主义运动在世界各地兴起，建立犹太国家的理念和回归家园的民族归属感汇聚在一起。以在欧洲流亡的犹太人为先导，犹太复国主义的烈火熊熊燃起，再加上欧洲国家的反犹和排犹政策，更是加快了欧洲犹太人向巴勒斯坦回家的步伐。但是已经在巴勒斯坦扎根的阿拉伯人并不欢迎这些流离失所的流亡者，双方都认为自己是这片土地的主人，于是矛盾就这样诞生了，并且愈发激化。1947年11月29号，为了解决中东地区的犹太人与阿拉伯人争端，第2届联合国大会通过了巴勒斯坦将来处理分治计划问题的第181号决议，即著名的巴以分治，决定规定在巴勒斯坦地区建立阿拉伯国家和犹太国2个国家，耶路撒冷市则交给联合国进行特别管理。但是阿拉伯一方却反对这个决议，理由是当时联合国的分治决议在总人口占少数的犹太人却获得了55%的土地，而占多数的阿拉伯人却只有45%的土地，而且领土首尾被分成了3块，这自然令阿拉伯人不满。联合国分治决议刚通过不久，阿拉伯国家和巴勒斯坦阿拉伯人便反对分治，阿拉伯人在耶路撒冷等地便是开展了激烈的反抗运动，在耶路撒冷和一些犹阿混合的地区爆发了犹太人和阿拉伯人的大规模武装冲突，这也被称为是巴勒斯坦非正式战争的开始。以后的几个月，双方冲突不断升级，在1948年5月14号，在英国结束对巴勒斯坦委任统治的同一天，犹太人单方面宣布以色列国成立。5月15号，为了反对犹太人的建国举动，阿拉伯联盟国家埃及、外约旦、伊拉克、叙利亚加黎巴嫩5个与巴勒斯坦接壤的国家向以色列宣战，第一次中东战争正式爆发，5次中东战争的序幕就此开始了。战争爆发后，埃及军队从阿里什分兵2路向巴勒斯坦推进，北路第1旅5000人沿海岸公路通过加沙向特拉维夫进军。但是由于以色列军队在特拉维夫南面拼死抵抗，还趁夜偷袭了埃军后方，从而暂缓了埃军的攻势。以军又放了一手烟雾弹，在记者招待会宣称埃军供应线已经被切断。位于开罗的埃军司令部在得知消息后，立刻下令停止进攻。在这之后，埃及军队便放弃了特拉维夫，这一命令也成为埃及军队在这次战争中的转折点。埃军北路的攻击目标变为占领内格夫的一些要地以及公路干线，南路第4旅则顺利经过了比尔谢巴、西布伦向耶路撒冷推进。叙利亚军队以2个机械化旅为主力，从库赖特拉出发，首先进攻泰巴列湖南端，在接连占领了约旦河附近的多个犹太居民点之后，继续向尼加亚居民点进攻，但在这之后，他们便一直被以军钳制在了泰巴列湖南端。外约旦国王阿卜杜拉则派出了号称阿拉伯军团的精锐部队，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那就是耶路撒冷。
完成自己耶路撒冷之王的愿望。5月18号，约旦军队占领了耶路撒冷旧城的阿拉伯人区，同时还包围了此地的犹太区。在切断以军的增援之后，旧城犹太人只得投降，新城中的犹太人也面临弹尽粮绝、饮水困难的境地。但没有战略眼光的约军竟然不知道这些情报，也就没有抓住这一机会，在随后的进攻中就发动了一些有限的攻势，也就导致耶路撒冷新城的战斗陷入僵局。伊拉克军队的兵力为1个坦克团和1个步兵团以及1个机械化旅，本来是进攻北部的盖谢尔和贝桑，但是由于攻势被遏制，只得转攻那不鲁斯。伊军进展顺利，接连占领了那不鲁斯、杰宁，离地中海只有11公里的图勒卡姆，一度推到海边，对犹太城赫德拉是虎视眈眈，只要再进一步，便能将以军拦腰截断。但是伊拉克军队没能抓住好这绝好的战机，反而暂停进攻，休整起来了。而黎巴嫩军队呢，在北部的军事行动并没有太大动静。黎军先是占领了马勒基亚边防哨所，经过双方一番争夺后，黎军对此地实现了完全占领，在战争结束时未曾失去。纵观战争初期，阿拉伯国家可以说是占据绝对优势。以色列军队在5国军队夹击之下是节节败退，以军将领连连叫苦，认为无法抵挡阿拉伯军队的攻势，且本国军队已经处于崩溃边缘。眼见战事危急，以色列总理急电以色列驻联合国代表艾班，请求联合国出面调停。其实在开战第3天，美国代表便向联合国安理会递交议案，建议安理会协调阿以双方在36小时内停火。苏联代表也认同此项议案，并对阿拉伯国家的行为表示不满，要求立即停止进攻。而英国因为给阿军出售军火，并且派遣军官协助指挥，最初是不同意的。但不久后，碍于有求于美国，只好赞同，不仅停止向阿军提供武器，并且将英国军官撤走了。6月11号，在经过联合国调停之后，阿以同意停火，这最终给了以色列带来喘息之机。在4周的停火时间里，以色列为再次开战做了充足的准备。首先是补充兵力，以色列军队由于仓促应战，加上被5国夹击，伤亡惨重，直到6月总兵力也才4万。为此，以色列临时政府对全国的17岁男女青年进行了为期2个月的军事训练，急招36到38岁男女，无论有无子女，进入军队服役，动员42岁以下的男子协助构筑防御工事。以色列政府还将大量犹太人移居以色列。其次，在武器方面，以色列从西方各国购进大量飞机、坦克、火炮，而且还从国外购买了小型军舰和巡逻艇。最后就是进行军队改革，将全国划分为4个军区，各军区负责地域均明确到位。在经过大量准备后，以军由刚开始的3万多人扩充到6万人之多。以色列陆海空3军也初具规模，而阿军在停火期间却只是调整了地域内的驻军部署，总兵力最多也就5万人。那么兵强马壮的以军接下来会如何作战呢？第一次中东战争的结果又会如何呢？想知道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加评论，我们下期再见。